使用运动相机前做好以下功课，让您的柠檬 Osmo 运动相机使用起来得心应手。开机，打开 DJI Mimo App， 登录 DJI 账号，输入账号密码，点击登录，点击左上角图标，进入设备连接页面，按步骤连接设备，接下来进行激活操作。感谢您的观看。